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是屏东的万峦，其实在地人拢讲是万峦。这个万峦猪脚街进行这个中秋连假，人甲车一个多，会发生着交通的乱象，所以警方今年特别设计着虚拟的远景，拍摄着趣味的影片，来宣导着管制措施。啊，这个高雄热门的景点包括着莲池潭、朴日、爱河、甲基丁等等，特别来设计着警示灯来管控着现场的人数。这个人数若超过磅，系统就会倒红灯。批真脆猪脚一加落Q底底，口感搁淡薄甜甜。屏东万峦猪脚只要拄着年节假期，就有真侪人要来买。不过大部分的人客拢唔知影店家有家己的停车场。没有封路，车子一样开进来，就不好走，很危险。就更危险哈。这条猪脚街会变成是行人步道。本店这边的话，大概有5个停车场。最大的容量的停车场大概有80个车位。猪脚街业者拢真无闲，拢咧避讳迎接年假，警方嘛拢有做准备，特别做虚拟的远景，用趣味的方式宣导交通方式。因为民和路及永和巷都划设黄线，如果刚所提供的店家停车场都满停的话，建议各位游客可以将车辆停放在外峦路上。从外峦路走到猪脚街只要400公尺。到高雄走访爱河、欣赏河边的风景，或者是到基丁买澎公公的红油鱼，这热门景点要减压人流，观光局靠这套电号系统。如果是红灯的话，代表景区的人流即将过量，现场会进行管制，就请民众不要再前往。中秋4天连假，各县市准备好迎接人客，防疫同款袂使放松。